你为什么不下去？就下去了吧。我的脸很宝贵的，我不干了，我不干了！不干了！就在刚才，这些女兵都开开心心的来到了特种部队，想要在这里参加集训，然后加入到特战队。而刚来到这里的他们，觉得这里的环境简直是太好了，都以为自己的选择是没有错的。可下一秒，他们喜悦的心情马上就要变成恐惧。欢迎下地狱！随着按钮一摁，四周的爆炸声瞬间惊天动地，女兵们被吓得都纷纷的蹲在了地上。这就是给他们见面礼的礼物。随后，这些男教官们非但没有怜香惜玉，竟还直接把女兵们通通的赶到了泥潭边上，然后二话不说，立马叫他们下去了里面。随后，雷神拿着一个小喇叭缓缓地走过来，然后说道：“你们来这儿干什么？”我是要成为中国的女特战队员。雷神听到这句话后，立马轻蔑的一笑，然后站了起来，告诉这些教官们说让他们好好享受一下。紧接着，只见多名教官拿着高压水枪同时打开，喷涌而出的冷水以及水枪的巨大冲击力，冲在了这些弱小身姿的女兵身上。在泥潭中的她们顿时惨叫声连连，而这也让同为女人的谭小玲教导员看不下去了。当她想要上前制止一下教官的时候，不料却被老狐狸给拦了下来，然后跟他说这都是正常的训练，你必须要适应这里的训练方式。就真适应不了。适应不了，您只能离开。随后老狐狸继续说，这只是特种兵的入门仪式，才刚刚开始而已，无论男女都必须要经历这个过程。当谭小玲再次看到这些女兵被这样训练后，她还是忍不下心来，竟直接说要去基地的司令部去控告这些教官。说完话后的她立马就赶去了司令部。而就在这时，叶寸心竟爬到了树上，拿着弹弓正瞄准着雷神。而他的这些小伎俩，对于身经百战的雷神来说，早就看穿了一切，一个手电筒直接就把他给干掉了。你想拿这个东西狙杀我？是的，因为你是这里最高指挥官。那你有没有想过狙杀我以后怎么去逃命？我没想过。雷神瞬间无语，原来也是个愣头青，竟然把狙击手当成自爆卡车，一命换一命啊！必须帮他冷静下来。于是让人把他扔进泥潭，可他却撞倒了沈兰妮，两人都是火药脾气，一点就着，立刻就吵了起来。老狐狸看着这一幕，觉得女人就是麻烦，不管是什么场合，他们都能吵架，真是我刚出壳的小母鸡。雷神对他们的表现很失望，嘲讽他们根本就不是军人，而是一群胆小鬼，下个泥潭就一直尖叫。那以后上了战场要把敌人喊死吗？而且动作那么慢，连水枪都躲不开，简直是一群大王八。女兵们心里都很不爽，但害怕被收拾，没有一个人敢反驳。可叶寸心却不服。报告，你瞧不起女性。雷神眉毛一挑，直接蹲了下去，让他听得更清楚。我不是瞧不起女性，我是瞧不起弱者。报告，不是。大嗓门可没什么用，强者是靠实力说话的，至少不会被手电放倒。他怒气冲冲，一句卧槽破口而出，而雷神更加愤怒。特种兵是精锐中的精锐，能撑下去的都是硬汉，可他们一群娘们根本就吃不了苦，来这里唱戏的吗？你们在侮辱我们的骄傲！你们要想在这儿待下来，你们就死定了！在雷神的威胁下，很快就有人扛不住，选择了退出，而剩下的这些人则开始了下一项训练，那就是在泥潭中做俯卧撑1个小时。做了不久后，这个唐笑笑就有点坚持不住了。他是舞蹈出身的，十分爱惜自己的皮肤，一直不敢碰到这些脏水。于是，一名教官立马过来给了他一脚，直接帮他做了一个高端的淤泥面膜。我的脸很宝贵的，我不干了，我不干了！不干了！我告诉你，进了这个门就没有后悔药。下去吧。而这一边，教导员谭小玲也来到了总部，然后把刚训练的经过全部汇报给了领导。那么接下来领导得知情况后，他又会如何处理这种事情呢？我们拭目以待。